泰山路午后吃，望江楼。今天是回成都第一天，然后居然出太阳了，成都人最稀奇的太阳，我的妈！今天天气好好呀，然后今天早上还地震了，我一睁眼就地震。然后我现在准备化个妆，准备一会儿出去跟妈妈去美容院按摩一下。我想去，我妈说让我就疏通一下经络，因为我浑身感觉都堵塞了，太痛了。特别是昨天，哇，回到家我整个人快散架了，太累了，太累了。我觉得自己可能是上年纪了，不能再折腾了。像以前那样子没命折腾的时候，一点屁事都没有。现在随便动一动都觉得哦要死了要死了，哎。我先化个妆，然后就出去了，再跟大家说吧，拜。按摩前的我还人模人样，按摩完后我就是条狗了。按摩的时候脱光了，画面不宜播出。回姥姥家吃饭，然后这是姥姥做的菜，这个呢是我最喜欢吃的烤兔，嘿嘿，喵喵。我在收拾房间，找出了很多见不得人的东西，太可怕了。15岁的我到底在想些什么呢？今天是我男朋友从日本飞来成都的日子，然后现在我坐地铁去机场接他。马新到了，We have arrived at 华新。下车的乘客。地铁的末班车是11点。但是他的航班呢，要半夜1点过才会到，所以呢，我打算就先去肯德基坐一会儿，吃点东西。我晚上也没有吃晚饭，然后就到处走走逛逛，然后就等到1点过才能接到他。可能有100年没有在国内吃过肯德基了，好开心哦！因为国内肯德基才有土豆泥，是我最喜欢的土豆泥。开心，开心！我总觉得味道变了呢，没有以前浓郁了。吃个香辣鸡翅吧。然后就吃啊吃啊吃啊吃，吃啊吃啊吃啊吃，然后就玩手机玩手机玩手机，喝水喝水喝水，玩手机玩手机又玩手机，跟人聊天跟人聊天，啊，然后我就被肯德基赶出来了。肯德基居然不是24小时诶，然后我就被赶出来了。唉，还有1个多小时，我就只能到处走走晃晃。慢慢的游，慢慢的悠闲，我慢慢的游，慢慢的游，慢慢的悠闲。打麻将、泡酒吧、麻辣烫，人都爱耍。成都盖碗茶、晒太阳、掏耳朵，人都爱耍。成都吃东西排长队，龙门阵摆得潇洒。成都街上的好车要把你的眼睛看傻。成都天气好，湖南河河边去站会儿，太古里后头去转会儿，晚上在天桥的底下喊朋友洗30号，一起吃串串。2 hours later， 此航班已经到达本站，谢谢。Ladies and gentlemen, may I have your attention? 都来耍，都来耍，喜欢耍的都来耍，耍哪种耍你耍不来也要耍，都来耍，都来耍，都来耍，喜欢耍的都来耍，耍哪种耍你耍不来。啊！你吃个鸭脖就辣成这样子，你在成都这几天怎么办？我很坚强。今天什么都没干，就在家里待着。我国的第1顿外卖，嘿嘿，最开心的就是点外卖。这个是鸡蛋，这个是煎饺，这个是包子，嘿嘿。就这么一根儿，就一根卖12块，感觉有点坑了。还行吧，哎，我开不开？
让你说成都物价便宜呢，他一定给你看。能给我加辣椒吗？不辣，没味儿了。不是，我说昨天，他去飞机上。啊。啊，你买了老干妈？对啊，空姐都会问老干妈，不问老干妈就拿着老干妈，然后一路问，需要辣酱吗？需要辣酱吗？热酒加吗？加，我怎么可能不加？必须加。提醒你一句，我加可乐。平常不知道为什么，去年我还记得我看28度就很热，但今年好像不热，不知道为啥。因为今天做好心理准备。穿这种厚睡衣都冷吗？那我就不知道。唉，突然觉得韩国才是最暖和的地方。在家里的话，穿短袖热得我像热锅上的蚂蚁一样。只要晚上睡觉忘了关那个地暖，哇，早上起来烫脚，是正儿八经的烫脚，是踩进，我操，好烫，是这种。真的是我在地上跳，我踩不上地。我听你室友叫我。他那个房间更热，然后那天就是他不是没有回家住嘛，我早上起来我要关地暖嘛，我踩我房间都烫脚了，我踩他房间，哇，那是真的挨不了地，是这样，是这样，我这样子跳的，我赶紧就把他房间窗户打开，我感觉他房间都快烧起来了，饱了明白？不啊，咱们都没吃呢。我说你吃完不就应该饱了吗？所以我说我饱了怎么办？行，你不吃这个吗？吃，我这两口吃。油条看。油条我想吃2口，我剩下的给你吧。答题。这个吗？唉，你居然答不对！你看小婷就是会答对10题，我就知道她答对了10题。那道题错了。在国内的生活真是好废物。过来。耶。在看《海贼王》，我觉得他好帅啊，怎么办？虽然路飞在这里是被打得挺惨的吧。回国好多好吃好喝的，真的好幸福啊！这个真的好好吃，推荐。这个也好喝，我最近的快乐水。双12买了2套睡衣，情侣的，然后因为无法抉择到底就是买哪一套，就买了2套，就是情侣的，他2套我2套，然后准备试一下看看哪一套好看就留下，然后一般的那套然后就退回去。还买了几双拖鞋，超级舒服，这个毛好舒服，我的天，巨舒服，超级舒服。让他试了第1套，好像个病号服哦。相机里拍出来还挺好看。哪套好看呀？你转过来，看一眼，哪个更好看？我不知道啊。最后还是留下了蓝色的那一套。一点点，好开心！还有烧烤，最开心的烧烤。哇！哇！快吃，快点吃！这不要。最开心的，一点点。那是啥呢？这个画的好好。OK。你看。这个我只点了一串，你给我一个。Oh, hey man, look what my mom got me from a straight C's. You wanna play? Does a yellow man like dumplings? 那我们知道。We do. Oh man, a trampoline? And he's using it inappropriately?
A few moments later. 辣不辣？辣。你蘸点醋吃了，没有那么辣。不好吃。好吃啊，这是我们成都标配。什么？你再说一遍。吃不了。什么？我听不清，你再说。说啥 ？Shut up。还有这么多呢，那都是我的了。第4、5天，请参照第3天。刚洗完澡出来，然后我男朋友现在在外面开会，所以我很小声。我们今天终于要出去玩了，因为他来了我家之后，他就一直在工作，非常累，然后我们就也没有时间出去玩。今天我约了一个我高中的同学，是我高中毕业之后就没有见过的一个同学，然后我们去今天附近，就是家附近，我们俩住很近，然后我们家附近开了一个新的商场，然后我想说去凑凑热闹，然后我现在去赶紧化妆，我们等一下约了那个商场见。化好妆了，然后现在准备出门，出去见。开不开心？终于出门玩了。我刚刚骑自行车过来的，然后好冷啊，就有点后悔了，因为很近，所以就打算骑车过来嘛。结果骑了之后就后悔了，因为太冷了。然后我现在就要等我朋友过来，他刚出门，估计一会儿到了。我们先晃晃，我们还没有吃饭，好饿啊！先去找点吃的。就站在电梯这里，我可以给你涂光。就站在电梯这里，我可以给你涂光。不然就不到了。我找到手，人太多了，我们找不到吃饭的地方。人一多我就困了，我有点妈呀！刚开业好多人啊，那怎么办？然后我们现在来到一个电玩室。你在找什么？你在找什么呢？还要加油，小姐姐，才差一点点，抓出来我们就可以送游戏袋给我。那么现在呢，我们礼品区抓空仔送游戏袋这个活动呢，正在。买了个泡芙，我的是抹茶的，它的我又咬了一口了，它的是香草，好不好吃啊？好不好吃？我们来牛肉，然后有个卖泡芙的，我们这儿买个泡芙是2块，让我们吃好贵，不知道该吃啥粉。我的漏嘴巴，我撒了一桌子，他好嫌弃我。女侠，他叫我女侠。这个是我男朋友想吃的牛蛙，因为我不吃这个东西，但是只能尝试一下。然后这个水还挺好喝的，这个水是什么百香果，还挺好喝。然后我刚刚洒了，我就很蠢。这是我们四川才有的烤玉米粒。你能不能吃慢一点？好不好吃？好好吃，我吃不了厉害。这个牛肉好不好吃啊？哎呀，人家是做牛蛙的嘛，讲个烂酒嘛。讲个烂。这牛蛙弄得好软哦，一口即化。这个是吗？他点了个水果茶，是水果茶是吗？应该也是水果茶的，什么水果？什么水果茶？他说的也没说。哦，看了他这个，看一看。它有点偏酸。它为什么绿色中文那么好看？因为花干人。按照这个标题就是我们羊排。为什么？今天是跟家里人吃饭的日子。
吃饭前呢，我就跟我爷爷说，我说我男朋友挺喜欢三国的，跟他聊一聊呗。然后我爷爷就以为他什么都不懂，就给他讲那种特别低级的。然后我男朋友听得一脸尴尬。全靠诸葛亮跟他。这是酱肉，秘制酱肉，我老爹的秘制酱肉。这是红烧豆腐，这是红焖羊肉，清炒小油菜。这个是那个宫保鸡丁。啊，这是宫保鸡丁啊。宫保鸡丁。啊，这是我的最爱，凉拌折耳根。对。人间美味。然后这是我第二个最爱土豆丝。它这个图是看到颜色不好看。现在已经到了成都了，所以有一个这么一个变化。我是摄像。你摄噻，我也是，你可以继续讲。我已经讲完了，谢谢。我们现在要去哪里？不知道。哦，金沙博物馆。到时候你们先在门口找一个那个解说。我们要去金沙博物馆。我们到了，然后我妈去找解说了，然后我们等一下就要进去了。住在这边这么久，第一次进这个金沙博物馆。哎呦，啊，这风一吹，这个头发就没了，烦哦。里面还挺漂亮的。这是我新的快乐水，这个好好喝。他觉得这个不好喝，你觉得不好喝吗？不好喝。我觉得这个好好喝哦。快乐水不是不好喝吗？还喝？渴。我还说你妈不见了，结果发现在偷拍。我妈默默的在旁边偷拍我们。哎呦，我跟你同框不了，你太高了。太了。真的。我让他帮我拍一下呢，然后他就把我拍成了一个1.2米的150斤的胖子。哎，你们来感受一下他的镜头，也是干得棒。不知道拍啥呢？你在拍啥？你在拍哪？走，我带你们进去。哇，做的好真啊！那个画好假呀！好假！野生动物群是不可能离人生活的区域这么近的。那不当然，那它只有这么大点位置啊！不可能有那么多的房屋。那个时候应该我不太清楚，但中国中原文化这不是中原文化，应该也是以群居为主，不可能建立那么多独立的房屋，而且有的话也不可能有这么多人，这太多了。所谓的华夏文明应该是指，局限于在中原地区，特别是现在的河南那个位置，像是成都、四川那个时候都是在华夏文明来看算是一种夷蛮所在。应该是在现在的河南啊，什么陕西啊，中原地带。这边完全不知道，我不知道有什么三星堆。三星堆就是刚刚哥不是跟你讲过吗？那个还早一些，就是这个那个地方啊，发现的要早几百年。他们不是刚才给你一个这个？这个做的很漂亮。哪个？这些都做的很漂亮，但很明显，是跟怎么说，汉民族的文化没有什么太大联系的。我觉得他们我家有个仿冒，他真的超喜欢看这些东西，这一般1个小时也就看出来了，他活生生在里面待了3个小时。有点乖这个，哎，我神经就陪他。我手机关机。它咬你？它咬我吗？哇，好多鹿啊！那它好乖呀。
它没有脚，有脚就好了，有脚就更乖了。不是吗？那可能是老大。那被锯掉。就那个深色的。可是你不觉得它长得特别老吗？脚都剪过了，看见没？看见，但我觉得它应该是老大。它的脚都剪过了。你不觉得它长得特别雄壮吗？你看它胸口的毛。他可能觉得是在里面那个是大王。咦，啊，后面。这个大爷偷了小朋友的滑板车来骑。吓死我了！你看。改革春风吹满地，春风吹满地，中国人民真争气，人民真争气。他来剪头发，他现在是个好可爱，是个蘑菇头。哎，这首歌我好喜欢的，我就给你接充电宝。看看，哎呦！晚上哥哥请我们吃小菌干串串，我觉得这家小菌干是真的是最好吃的一家。吃完之后，然后还有一个转盘可以去转到几折就是几折。这我从来只能转到9折，最多8.8，最多。想多了。9折，恭喜你！吃完饭之后，我们就去看电影啦。